正国小所带来的大自然快乐操，借由户外大自然有意义的歌曲和充满活力的身体运动，是一个集合唱跳笑为一体的身心操，能够提升学习者的品德和健康体适能。学习大自然快乐操，除了外在的技巧之外，更强调内在的知恩善美的涵养。每一件事情方能成功。目前中正国小已将融入于大自然快乐操的曲目当中。这一首《湖光之歌》充满着青春活力、阳光的生命力散发出欢乐、快乐、无忧的气氛。让我们欢迎中正国小熊国瑞组长所带领的大自然快乐操校队，以及今年新加入校队的2年级小朋友们，一同响应我们1028花献爱，让爱再出发，让大家一起来动一动，一同感受幸福生命的无限美妙。欢迎中正国小。
掌声鼓励。